中旋转了300多圈，安全着地。蛤蟆虫和2个小姐姐被甩出了800米远，车里的人也全部昏了过去。这时装甲车直接启动了无人驾驶模式，带着昏迷的几人前往1号飞船，留下的3个人的下场请自行脑补。剩下的5人醒来时已经到达了1号飞船。老六3人进入飞船查看情况，留下2人负责看守装甲车。结果老六发现1号飞船也无法启动。这时外面传来枪声，2名队友纷纷遇难。可怕的是，这些蟑螂人居然学会了使用枪支。愤怒的老六直接把自己变成了大黄蜂，轻松躲过不要钱的子弹，瞬间就干掉了几个蟑螂人。小帅也变身成了沙漠蝗虫加入战斗，而大美则变身成了挥舞双刀的螳螂女。3人很快结束了战斗。就在他们返回2号飞船时，发现飞船正准备起飞。这时博士操控着中国制造的无人机出现在他们面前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他的阴谋。博士并没有指望他们消灭蟑螂人，他真正的目的是带回蟑螂蛋和他们的战斗数据，从而创造出蟑螂军团统治世界。博士早已收买了几名队员，并且制造了飞船